上期二代梅尔克恢复自信，他为小松打造了一把新菜刀，而为了去美食沙漠取得甘醇可乐，阿鲁需要泽布拉的帮助。大家好，我是全叔。在泽布拉表示阿鲁带的东西不够吃之后，阿鲁又去狩猎了一些猛兽。路上小松看到阿鲁一直在自言自语，实际上是在和泽布拉聊天。走了一段时间，他们终于看到外形像蜂巢一样的哈尼监狱。监狱副所长欧邦已经酒后多时了，小松有被他的外形吓到。会长已经把事前工作交代完毕，由于这附近季节气候的关系，欧邦建议还是赶紧进入监狱。他顺便介绍了一下这里的情况，触犯美食八法的人会被关进美食监狱，而关押重罪 A 级食犯的监狱只有三处，那是分别设置于海陆空的三大监狱。第一处是万尺高空上的空中监狱，周围常伴龙卷风和怪鸟难以越狱。第二处是深海2000公尺的海中监狱，400大气压的水压再加上凶猛的肉食鱼，这里也是无法越狱的。第三处就是陆地监狱哈尼监狱，这里是最大的监狱，可收容超过1亿犯人。从黄泉之门到这里是长达数十公里的险峻道路，路上不但有 A 级处刑兽，还有12座长度超过1公里的巨大开关桥，必须检查美食 ID 才能通过。另外，这里的森林魔物也相当恐怖，进入传达室可以看到多种处刑兽，动画这里少画了两种，这些都是拉普所长驯服的。大部分的犯人到这里就会丧失战意。传达室的接待员为裘巴利，监狱里还有专门为犯人准备的刑罚全餐，这里有个菜单室叫夺食全餐，是专门用来夺走犯人最喜欢的食物，比如有位专吃霸王餐超过2兆元的一级美食欺诈师。小松的饭店也被这个人骗过，他最喜欢吃的是甜食，所以就将他感受甜味的味觉阻断，尝不到甜味的他非常痛苦。但这还仅仅是前菜而已，下一层的汤只提供难吃和臭的食物，鱼料理不给饭，肉料理不给水，主菜那一层是处刑场，再往下是被切、被煮、被烤，最后扔到死寂森林。和小松作为厨师的工作相反，这里可以称为美食时代的黑暗面了。所长是在主菜的那一层看到一扇巨大的门，阿鲁还以为所长和梅尔克一样巨大，没想到拉普所长竟然是小小一只。小松当下质疑怎么是个孩子，但阿鲁却是一脸花痴的表情。很快小松也看到了一位大美女，在一个响指过后他们都醒了。拉普表示你们都不是我的菜，原来拉普可以自由操纵几百种费洛蒙，那是能影响个体行动和生理现象的物质，它就像女王蜂一般，可以号令这里的员工和猛兽。刚才所使用的是性费洛蒙，据说人类感受费洛蒙是通过鼻子的离鼻器，所以阿鲁才会比小松先中招。不过有一个人并不受费洛蒙的影响，那就是拉普最喜欢的泽布拉，他一点都舍不得泽布拉离开。不过既然会长交代，那就没有办法了。拉普说虽然泽布拉是重罪，但他发现的食材并不少于阿鲁，并且还有一些非正式的功绩。路上他们又看到了不少处刑兽，这个 B 级处刑兽矿凯钢牙蛛是来自神奈川县松本纯志的作品，毕竟这一层就是处刑场，被处以极刑的犯人会直接送来这一层，这里还会收监危险猛兽与隔离生物，之前有送来一些鸟人幼崽。顺带提，泽布拉也在这一层。小松有点担心地问了一句，泽布拉到底犯了什么罪，得到的回答是吃太多猎物了。小松不理解为什么吃太多会被处刑。另外，泽布拉一直待在处刑场里，自从来到监狱他就一直被处刑，而且这还是他自己要求的。来到处刑场，泽布拉四肢被大锁链困住，阿鲁这才发现从他们进入监狱开始，泽布拉就没有讲话了，他应该在充电蓄力。此时处刑兽们开始行动，泽布拉身上的锁链分别连接四只处刑兽，这是一种四分五裂的极刑，但对泽布拉来说就跟碗一样。只见他纹丝不动，深吸一口气，阿鲁赶紧让小松把耳朵堵上。泽布拉紧接着就是一招音爆火箭炮，处刑场的墙壁裂开，身上的锁链碎裂，四只处刑兽口吐白沫晕了过去。这是问题儿童泽布拉给阿鲁的见面礼，少了我世界很无聊吧。接下来全世界开始插播重要新闻，由占卜之城的一位算命师算到了世界即将混乱开始，泽布拉出狱的消息不胫而走，股价大跌，食材涨价，有25个国家宣布进入紧急事态，根据预测经济损失可达数千兆元。另一边，哈尼监狱正在举办一场庆祝会，阿鲁有拜托小松给泽布拉做了一大桌料理，但他有说这应该是不够的。泽布拉此时去了关犯人的地方，他有一对非常灵敏的顺风耳，既然要走了，那当然要先教训一下平常那些说自己坏话的犯人，毕竟他可是四天王里最没耐心最爱干架的。话一讲完，满身是血的泽布拉就出现了，动画老样子去掉了血的部分，小松被泽布拉给吓了一跳，阿鲁急忙过来解围。而就在他们准备开干的时候，拉普释放了镇静费洛蒙，阿鲁立马就冷静了，但这对泽布拉确实没有效果。吃饭时拉普强调了出狱条件，泽布拉要抓500名通缉犯和发现100种新食材，他本人对此并不在意，不过一提到可乐他就不自觉地流下口水。很快桌上的料理被一扫而光，泽布拉知道这些都是小松做的，他回想小松一路上有在思考如何准备，这个小不点还真用心弄了一桌大餐，除了口味不错还顾及到了营养。泽布拉提醒小松不要得意忘形，因为他最讨厌得意忘形之人。接着欧邦汇报森林魔物已经出现，这里解释一下死寂森林的四个季度，首先9到11月是雾季，那些雾气本身就是剧毒瓦斯，12月到2月是冬季，
零下200度的暴风雪将冰冻一切。6到8月是冬季，地上布满岩浆，空气温度超过70。现在则属于3到5月的兽季，数百万头凶暴猛兽苏醒，平均捕猎等级60，最难搞的是一只龙岩大龟，它的捕猎等级为70，背部会喷射岩浆。来自山形县阿布优太阳的作品。这种时候，欧邦建议先不要外出，但对泽布拉而言，猛兽们过于得意忘形了，他毫不畏惧地站在外面。阿鲁则给一脸担心的小松解释，泽布拉可以自由操纵声音，利用声音震动破坏一切，他连数十公里外的硬币落下都能听见。就破坏力来说，他是四天王里最强的。唯二的问题就是他的食欲和爱打架的个性。此刻，泽布拉朝空中发射一颗阴弹，其内部不断回响增幅。泽布拉一旦遇上喜欢的食材或看不爽的生物，就会直接将其吃到绝种。目前，他一共灭绝了26种生物，并被指定为一级危险生物。所以，现在外面最危险的不是猛兽，而是泽布拉。讲到这里，阴弹炸裂，落下闪电噪音，大部分的猛兽都被干掉了。泽布拉随后又给龙岩大龟补了一招阴爆飞弹，这威力真的相当惊人。事后，泽布拉表示自己已经没什么声音了。阿鲁则笑着说道：“那就走吧，去喝可乐。”这里值得注意的是，小松在听完泽布拉的事迹之后，他的表情明显有点尴尬，而阿鲁邀请泽布拉时是一脸开心，就好像找到了儿时的玩伴一样。他难道一点也不担心泽布拉？之后，小松他们要乘坐一个月的升降屋，越过沙尘之谷，到达沙漠庭园。美食金字塔就在那里，这也是唯一通往沙漠庭园的方式。外面可以看到很漂亮的沙彩虹，以及一些年久失修的升降屋。动画这里省略了一个桥段，阿鲁把泽布拉裂开的嘴缝起来了，这是会长的指令，主要是演示一下这个人是泽布拉。毕竟从泽布拉出狱之后，电视台又多加了一项泽布拉预报。不过泽布拉经常不小心把缝的线撑开。另外还要说明一点的是，在升降屋的一个月里，漫画是比较简明扼要的描述，动画则加上了不少细节，特别是对于小松内心的描写，主要用来体现小松对于泽布拉的恐惧。这里加的还是不错的，因为会加深前后对比的反差。升降屋这一个月的内容整理如下：泽布拉没事就找阿鲁打架，原本漂亮的度假小屋变得残破不堪。泽布拉因为吃过楚形兽，所以实力变强，但目前打架阿鲁不会落于下风。另外，泽布拉有提醒小松不要得意忘形，要把自己当作环境来适应，无法适应环境的生物将会灭绝，这就是自然的法则。一个月之后，沙漠庭园就到了。稍微介绍一下，它的实际总面积达3900万平方公里，是人界最大的沙漠地带。这里有由天然米组成的米沙漠，由砂糖构成的黑糖沙漠等等。除了这些美食沙漠，还有由石炭和稀土元素等构成的资源沙漠，以及钻石、沙金、珠宝等各式各样的沙漠。在安全抵达之后，租的升降屋就散了。路口处有人认出了泽布拉，他被吓得赶紧求饶。泽布拉表示，那就饶你一命，但你要介绍一些沙料理的名店。看到这里，小松实在是忍不住了，就算被泽布拉听到，他也还是要说。小松认为泽布拉先生所犯的罪非常严重，而且他并没有丝毫悔改之意，自己无法和他一起行动。很显然，泽布拉听得一清二楚。这时阿鲁安慰了小松，其实我也是这样认为的，但要去美食金字塔就少不了泽布拉的力量，所以我们现在要互相扶持，而且泽布拉的影响未必都是恶劣的。接着动画原创了一个剧情，阿鲁他们在路口处的小镇买了点装备，还吃了沙冰。沙冰是一种在大热天也不会融化的冰，但它一受到刺激就会融化。买的装备为头巾和斗篷，以及这里特有的食物守护神，这个属于动画原创道具。接着他们由这里往北走了20公里，寻找租借骆驼的小镇。这个20公里是动画自己家的，出租骆驼的是一位大婶。通过对话可以得知，近年来因为持续的战争，小镇才会变得如此荒凉，游客骤减，升降屋也没什么人用。不过因为某个人的关系，战争已经停止。这时泽布拉追上了阿鲁，当得知那个人就是泽布拉之后，镇上的居民都围过去表达谢意。原来阻止战争的正是泽布拉的出狱，即使这并非他有意而为之，大婶也由衷的表示感谢。随后泽布拉听到异样离开人群，沙里突然冒出了一只八岐毒蝎，来自兵库县平秀树的作品。这是打仗时送来的生物兵器，大婶的儿子和孙子都被他吃了。八岐毒蝎为指定隔离物种二级危险生物，其毒素会杀死许多生物，影响生态圈。此时有个小女孩摔倒来不及跑，多亏泽布拉使出了一招阴爆切割机，伴随着一句不要得意忘形啊，八岐毒蝎被切成碎片。镇上的居民更加喜欢泽布拉了。阿鲁借机跟小松解释，被泽布拉灭绝的26种生物都是会扰乱生态系统的危险生物，但即使如此也不能灭绝啊。在了解完这个情况之后，小松有跟泽布拉道歉，他坦诚自己在不了解泽布拉的情况下说出了一些得意忘形的话。泽布拉通过小松的心跳发现他并没有说谎，当时他明知道自己会听见，但还是说了。已经好久没有遇见如此耿直且有骨气的人了。泽布拉并不讨厌这样的小松，他还说这世上最得意忘形的行为就是说谎。小松立马表示自己说的每一句都是真的。泽布拉回应，这次就原谅你，不过我有个条件，我给阿鲁帮忙的报酬还没有决定呢。这里他们两个有讨论了一下，然后阿鲁就来叫他们出发了。托泽布拉的福，大婶把镇上唯一的储水骆驼借给阿鲁，背上的驼峰可以存储2000公升的水，还可以从侧腹的水龙头取水。泽布拉骑的是葡萄酒骆驼，这两只都是来自用户的投稿作品。
另外，大臣在得知阿鲁他们要去的是被称为美食七大不可思议之美食金字塔之后，就想劝阻他们不要去。那附近有广大红色沙漠迷宫，因为有去无回，又被称为美食猎人坟场，至今还有许多未解之谜。但泽布拉对此只是一笑而过。所以这场旅行到底会遇到什么风险呢？我是全叔，招待不周，我们下期见。